看哦，自营商很少会连续买超的哦，是，自营商大部分都是哦，赶快就打短打啊，对，一买然后短赶快跑，可是呢，他居然能够买超这么多天的一个情况之下，我想刚刚这些题材，我觉得其实适合这档个股在下个礼拜是蛮有机会的。高殖利率概念股，然后外资逢低又越买越高兴的公司，当然是看好它以后的转机，在第三季是一个爆发性的成长，是在第四季其实也非常亮眼，对，所以未来有没有机会往上动？我认为在盘了那么久，底部又打出来的情况，突破颈线，技术线非常漂亮。是，所以请锁定富裕向前冲，一起来当大富翁。